有一位叫喇叭的女孩，身体一直很健康，但是有一天，你开始咳嗽？对呀，已经咳嗽2个礼拜，一直有痰，好痛哦！是不是得了肺结核？你要不要吃这你最喜欢吃的洋芋片？我吃不下。这个是你最喜欢吃的鱼，要不要吃？我吃不下。这是你最爱吃的糖果，你要不要吃？我吃不下。都吃不下。为什么？不会是肺结核？我怎么觉得你变瘦了？你以前不是跟我一样壮吗？我现在都吃不下，体重一直掉呢。小兔兔，我的身体怎么了？担心，我陪你去看医生。你怎么了？我昨天咳嗽流血，最近一直咳嗽，胸口很痛，会冒汗发烧。去照 X 光，去做糖的检查，报告出来了，是肺结核。哈，我的肺结核。肺结核，来告诉你什么是肺结核，让你都有。不要担心，我会治好你。餐要均衡，多休息。担心不要难过，我也得过肺结核，真的会好吗？要乖乖听医生的话，要吃药，还要好好休息。快，我都已经好